The Alienware 17 is an epic gaming laptop with dynamic reflexes, designed with incredible new features for gameplay so visceral, you'll have to decide how deep you're willing to go. With Tobii Eye Tracking, you can take aim with your eyes, unlocking reflexes for a host of gaming functions. Enable mind-bending VR with the next-generation NVIDIA 10 series graphics and optional dynamic overclocking with the latest and most powerful Intel Core processors. Engineered with a new hinge forward design and premium materials, aluminum for thinness, magnesium alloy for rigidity, and copper for performance. Featuring an Alienware TACDEX keyboard with N-Key rollover. The Alienware 17 is the ultimate evolution of portable gaming technology.傲风电竞椅，电竞选手爱用的电竞椅。我家的第一台热水器，那是记忆中呵护的温度。我的第一台热水器，那是独立后体贴的温度。我们的第一台热水器，那是团圆时幸福的温度。万家乐，温暖我人生的每一个时刻，万家乐，乐万家。好，欢迎回来啊！那今天的比赛，是第一场的胜者组的比赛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的出生点位。地图是第一场来到了冰封神殿，出生在地图上方十一种方向的是蓝色的重塑选手啊，来自于陆战队的小明啊。而地图下方的红色的重塑选手就是来自于韩国的莽霸，是本次比赛的夺冠热门。再说一遍，这个比赛对我跟黄云龙都很重要。嗯，为什么你知道吗？为什么吗？啊、你忘了吗？我们还赌日料的呀。哦，对，有道理啊。对不对啊？对，有道理。嗯，小明上来又是一个探路开啊。对，他只要看到你这个二 GD 就可以了。他非常喜欢这样探路开。对，
求稳，其实还是求稳。嗯，我觉得是没什么必要啊，因为这个图你看到二级地之后，你敢下这个三矿吗？哎，你不管怎么样，我跟你说，他至少是肯定是有自己的一套理解的，对，对不对嘛？小明有自己的一套理解。嗯，看看今天的第一场比赛小明能打成什么样子吧。其实第一场比赛看完之后，我们大概就会了解双方的 ZVZ 的一个实力。 Chu 的 ZVZ 的胜率啊是高达 70% 多，所以还是很有实力的。但是小明是一个善于针对的选手，所以他的 ZVZ 其实有时候会很强。我是觉得这个 ZVZ 其实要针对的话，其实莽霸打 ZVZ 的比赛并不多，而且有的话都是很早以前的 ZVZ。对，就是说针对起来还是有点困难，但是呢，我一定要说个但是。嗯，小明是那种比较拼的选手，这种选手呢是，就感觉，就给我感觉是有机会的这种选手，就有可能创造奇迹吧？你说的就是。对。好，莽霸是顺利的上来就什么都不管，先三级地甩了。小明直接二本，他要逼他要那个提速蟑螂一波了。对，哎，抓个房子不错哦。这房子肯定能抓掉。对，莽霸没办法，没有他没有出狗。好了，死了死了。哎，上面不用走了呀，对，肯定死。这房子不用，一看这个距离我们就知道他死了，这就是我们对游戏的理解。从开局上来说，小明是占小优势的，这个开局打毒爆开是占优势的。就看莽霸这两条狗看到之后会不会退毒包冲巢，有可能来不及。 应该会退，来得及，来得及。不一定，不一定。哦，来得及，来得及，来得及，肯定来得及。他这两条看到之后退毒包冲巢的话，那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应变。好了，差不多退毒包冲巢，对，退掉，退直接 BVB。 对，这样的话其实就差不多了，都算过的，都算过的。这东西这样的话其实这个开局就不亏了。如果毒包冲巢下去了，然后再按了一波狗，那就亏大了。嗯，现在呢形势五五开啊。我觉得其实就看，也不是说五五开吧，就看莽霸他对这套体系了不了解。就开三矿之后，对方是这个两矿蟑螂的话，我在一个时间点爆出那么多蟑螂来挡住这个，如果说他打过的话，我就跟你说一个最简单的，莽霸是不可能对这套体系不了解的。现在小明只有一次机会，就是蟑螂速度好的时候，他通过这个蟑螂速度的移动来拉阵型，拉死莽霸，只有这一次机会。莽霸而且很有自信，他先生一攻啊，他先生一攻，对，这样的话感觉小明有点机会，有点机会。他这个先生一攻的话真有机会，对，极限蟑螂速度一波，非常有机会啊。我们看蟑螂数量就知道了，莽霸也很有经验，真的，莽霸也很有经验。好，这边连成一条线，铁索连舟，对，看到没有？更快啊，这样。对，这套铁索连舟的这套体系，他都想好了，已经跟大家说过了，很有用，打一波的时候。对，铁索连舟当年最早怎么出来的？最早是在世界全明星打这个韩国全明星的时候，哦，迪玛格打雀茶用的，然后他是哎，直接进去。好，就是抓这个。哎呀，阵型不好呀，直接狗。怎么说呢？我觉得小明。哎呀，这波第一波交锋的阵型不是很好，所以说导致了他应该先去打三基地的，但一定要上，一定要上，这个不上不行，现在不行的，一定要上，现在必须上了。哎，这波有机会，有机会，后面张金来有点机会，但后面有狗、啊，但狗，对，狗过来，他现在要利用这个他的有速度，然后对方接兵合兵比较麻烦的一点，一攻好了，其实这个就有点难打了。对，现在蟑螂还是多12个，多12个蟑螂，先把三基地喷了吧。他还是要打，其实这个时候还是有一个蟑螂的优势的。对，你先把三技喷了，对不对？出来一个蟑螂秒一个蟑螂，对，打蟑螂呀，老大。哎，大哥甩呀、啊！哎呦，包包包包包，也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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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攻好了已经。但这波狗 DPS 输出很高啊，有点高这个输出，真的，他应该刚刚这个把狗先把狗甩了，应该是。不，我觉得是莽霸太有经验了。是的呀，我跟你说，莽霸不可能对这套战术没打过的。好，追上，追上，先把蟑螂追了。这波我告诉你，莽霸有点冲动，我告诉你，他这样送一波蟑螂其实有点危险的。对，这波有点冲动。好了，很有机会，我觉得很有机会。
他后面只剩下狗了啊。他没有气了，主要没有气了哈。这个三块地方有可能被包啊。哎，不要慌，不要慌。哎，对，慢慢、哎、慢慢来，慢慢来。这个蟑螂很伤啊，这样。那没办法的呀。我觉得想办法把这个三光打了，然后走了吧。他其实上来把三基地打了，什么事儿都没有了。你现在打对手，要打你就要付出代价。嗯。哎，我觉得有点难打了，这个局面有点难了。对啊，其实我跟你说，就像莽巴这样的选手，就什么时候爆蟑螂中，他不可能不知道的。你要想想。对。这波如果说能够刚才只要多一轮输出，把这个基地秒了，秒了之后，然后自己现在可以回家去，对你退回去开矿了，你就优势守三矿了。所以我跟你说，刚才小明这个没第一时间上去顶那个蟑螂是不对的，第一时间把三基地顶了才是对的。想绕路去顶，但这个时候莽巴不可能给你这样的机会的呀。哎，不好说，莽巴好像刚才分狗没注意。哦，不可能，他不是瞎子，看到没有？已经分蟑螂下去了，但是不一定能守住啊。强秒呀，这个地方。我告诉你，强秒的话，莽巴可能就一波过来了。但对方这波、啊、对方也在绕了一波狗啊。对，如果你这波跟我打，你要打多线的话，那我就直接去干你三矿，你三矿肯定掉这个三矿。小云现在不能够那么冲动，要稳住。他也知道外面有波狗。现在其实对形势上对小明来说有些不利啊，非常不利啊！关键现在农民数量差太多了。不过他也在升一功能啊。如果说这个三矿能打掉的话，那我觉得哎，再绕一波蟑螂出去。他强行绕了一波蟑螂哦。嗯。哎，这波倒还有机会啊！有机会，有机会。他可以先把对方的这几个蟑螂打了，然后再把基地秒了跑。这一波两轮吧，两轮输出蟑螂就退了。这波蟑螂，蟑螂数量是差不多的。对，这波狗怪在外面的话，我告诉你有机会，有机会，有机会。点基地，点基地，点了就走。先点，走，漂亮。他没有速度追不上你，好，你打我三矿是吧？哎，小明反应。哎，这个三基地不能掉啊，小明。好，还行，掉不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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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行。好，那莽巴可能要先压了。对，现在小明但小明的一攻好了，莽巴不会压，不会压，他现在还在稳。他转飞龙了。现在小明现，哎呦，这个飞龙塔有点妖啊。对，现在是怎么的？为什么小莽巴不敢压了？因为小明一攻好了，就他狗就没用了，这波狗只能跑。还有一个就是，哎，莽巴绕狗哦，这波绕狗，小明下面没做视野，哎呦，要出事儿啊，这样。哎呀，这穿云箭。这波遭中了，这波遭中了。小明现在怎么分？怎么分？我们看他蟑螂，农民先跑吧。上面农民也在跑啊，还好农民没损失什么。两个还行吧。我觉得小明这个时候应该打一波了，莽巴已经在插管。他就打一波了呀。但是他要如果等两攻的话，这样莽巴就有可能把飞龙拖出来。他不是他，我觉得这个时候就可以一波了。他肯定会得两个。对对对对对对，没有没有。哎哎哎，对的对的，分一点分一点。这一波出去是对的。好了，这一波莽巴有点虚，我跟你说。关键上面三根管子已经插好了，11条飞龙在造，这个路口不一定突破得了呀，这个路口。对，来，小明，哎、你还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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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你的蟑螂有点少。哎，这狗没法输出。对，但现在就算你狗贴上来也没用了，蟑螂太多了。对。好，有机会，小明肯定知道转飞龙了，肯定知道了，不可能蟑螂少那么多的。好，分多线，分多线，这周就分多线，尽量杀农民啊。分个三线，分个三线，点击也可以的呀，这个时候。哎呀，这三个管子有点恶心啊。没事没事没事，直接冲进去，直接。强硬进，强硬进，对，家里面防空，然后。12个农民点击地，这个时候全部点击地。哎，家里面还有蟑螂给顶出来的，还可以拖时间，先绕一波，对不对？对，他没注意，这波把基地点了，然后再把三基地点了，这波蟑螂绕过去，莽巴就不用打了，把三基地哦点蟑螂逃也可以。其实我觉得点蟑螂逃倒没什么意义，现在没关系，没关系。好，这波我回来把三基地点了。对，这波在家里面防空插满，赢了，不停的造女王就可以了，这赢了，这盘赢了。先杀农民可以有，莽巴农民被杀光了。好了，赢了。这盘已经输不了了，这盘已经输不了了。基地在点，走了。基地肯定点了呀。
哎，小明打得有点好吗？这牌？干嘛？你那飞龙敢出门的呢？出门我就跟你干！哎，我家里面、哎回去啊、他那么多女皇，他慌什么吗？他其实这个时候狠一点，三 G 就不要了。哎，他，我觉得他地保、防空罩少了。我跟你说，还有一个问题，现在蟑螂全部去莽八家。对啊，你就去嘛，他飞龙来你就去嘛。对啊，我二 G 就不要了，我到处都管子。我甚至主矿都不要了，对，你来嘛。小明不够狠，插管子不够狠。莽八要任性啊，看来杀农民其实现在已经没有用了。你关键你这波蟑螂你守不住了，三个管子全部给你破了。好了，你回来是吧？路过，没办法，雁过拔毛呀。对，女皇数量也不少。啊，基地再点了，基地再点了，妈个蛋的！好 ，nice 基地。这盘小明真的打得不错，打的对，一比零哦，一比零，一比零。我看第二张怎么吐啊？小明果然还是有实力的。第二张是世宗科考战。哎，难道我又要输你两顿？哎呀，你反正输十顿了，也不差这十二顿。也是啊，随便你吃，妈吃死你！我靠，不就十二顿日料嘛，有什么了不起？其实我跟你说，其实想通了，对不对？你要想。这种钱这种东西生不带来死不带去的，对不对？你说的没错，只要自己身体好就可以了，开心就好了，对不对？你说的没错。反正最近我是猛睡猛休息。那现感觉怎么样呢？感觉也不咋地，反正先熬着呗。我今天去那个中医院啊，去开了点中药来补气。然后呢？什么党参、人参？是的呀，我刚才就跟你说过了，就这种东西啊。对，就开了点这种东西，今天准备熬一点中药吃吃，补个气，对吧？这种东西呢，这种时候呢，你必须要看中医，西医不靠谱。想问问他啊，嗯，好，走吧，第二场啊。这样的确打得不错啊，所有的 timing 点都抓得很好。对，单榜八其实应对其实真的有点还是不错的。第一波挡住就足以证明莽八的实力还是很强的。关键其实就是那个三块被点掉是一个转折点。我们看一下这张图的这个出生点位吧。哎，小明要直接狗了。好，地图来到了世宗科考站啊。出生在地图上方红色的从选者就是来自于助战队的土豆明，而地图下方五点钟方向的是蓝色的从选手，来自韩国的莽八。小明是直接选择了十二 D 啊。会打，要不要弃矿呢？会打比赛啊，他十二 D 咬可以的呀，莽霸肯定是双开的，这想都不用想的这盘。十二 D 咬基地，还拿个农民探路啊，哎、那么狠啊？不，这个还有什么必要农民探路吗？然后他要直接 all in， 啊，探到你开矿之后直接就 all in 了。有可能，我告诉你，有可能的，因为你这个农民刚看到的时候，其实你的狗还没出来，就可以决定熬不熬赢，对不对？不然的话，你这个战术是去这样打的，什么东西吗？没有没有，我跟那个俄罗斯老在说，我说，哦，哎，这什么意思啊？他绕一圈，全部细节都做好了。什么都看不到。好，确认二级地，好，确认，然后去修个地堡。对 ，all in 吗？不 all in， 不 all in， 修个地堡。这个地堡是看不到的，这个地堡刚好看不到，视野盲区，全部的细节都做好了。这我只能说小明这一盘打的有点牛逼啊。嗯。哎，这个绕路真的有点牛逼啊！我告诉你，他想过的今天这个战术，莽八二比零了，稍中了呀，这个。他绕这个农民绕的有点好，真的。他全部算过的，好，看到了。什么？那你地堡居然已经造好了？
那我还打毛？血都出来了，现在直接咬鸡翅。强咬血池，强咬血池。对，直接咬血池，你怎么办？那网吧只能自己插管子，网吧慌了呀，现在。插管子，我觉得也不太有用，只能拖农民待会儿。对，来嘛，拖农民来嘛。就慢慢咬，慢慢咬。好，来嘛，你要打我就给你打。怎么他还在打血池？他强了、啊。他觉得这个血池能打掉。哎、其实是的确可以打掉。可以打，最后一下换农民，说不定还更好一点。但现在他就可以不停的接口了。对。但网吧的闪电并没有接口啊，所以我们说这个血池真的应该，他应该换农民的。不过还好，现在你现在这个情况，你血池没有的情况下，你这波狗没反扑的机会嘛？首先没反扑机会，其实农民数量上，其实小民农民数量现在是领先的。对，其实我们说他如果刚才是换农民啊。他刚才换农民可能会多换三到四个，对。但是我告诉你，多换三到四个呢也有问题。多换三到四个，你的狗数就肯定没有别人快，那个狗数肯定好了，对不对嘛？嗯，也对，也对。这样的话，他屏蔽了狗数好了，有可能会被反打。这种东西有得必有失的。哎，也是也是，反正你农民多几个，怎么都是优势。对。网吧农民其实拖得蛮果断的，说真的，这没办法，肯定只能拖农民。小明还在续狗啊？哎，网吧怎么现在才下血池啊？网吧忘记了吗？这、哦、他刷了圈农民吗？啊，小明是出了名的，头上写了一个拼字。对啊，他全部小明一个农民都没补啊，全抱的狗。这网吧死了呀、啊！他头上写了个拼字，难道你都没发现？这波怎么打？三十四条狗打零条狗。虽然没有狗数，我告诉你这波是吧？过去也不要干嘛，我就直接把你二矿打了，打了之后我就走，对不对？你堵口你去堵好了，无所谓的。你堵口也得死，我告诉你。那他只能去堵口呀，堵口我就把你二矿打了。三十四要给我 A 过去，你不就死了吗？哎，不能这么说。你农民只能跑、啊、你农民不走，我先打农民。对，农民走了，那我就打基地嘛。我要肯定这个思路，我告诉你。掉了，基地100%掉啊。肯定掉了，这个基地不可能不掉的。好，你穿出来，穿出来我就 A 嘛。你要穿是吧？我就 A 你脸就好了嘛，你穿出来。对，这个基地肯定让你掉。好，走了，可以走了，可以走了。我靠，他连小虫子都不放过、哎，那么狠。走了呀？没有没有，他要女皇都不放过，我看这个样子。妈的，有点狠呐、啊，这个。哎，我现在就换你狗嘛，换完你反正不能反打的，你慌毛啊？对你没虫卵。啊，你加血加血，你加。哎呦，你加，他这波34要狗换完就好了。不过莽霸这个。防守呢，的确还是挺到位的。又怎么样呢？对，这个局面的确小明优势有点大，现在这个时候可以升二本直接跳飞龙去了。哎，干什么都行，干什么都行，现在。哎，这局是小明，我又要说，小明已经输不了了。你妈的，他准备那么好啊，今天。是的呀，这就是赛前准备好吗？他这个 ZV 的真的战术用的非常的好啊，农民的他已经提他的这个准备已经提高到我这个档次了，已经会有冥想了。哈哈，哎呀，老子遭不住你！我看他这个样子，要出飞龙啊，感觉。哎，出什么都一样的。现在莽霸你妈现在就惊弓之鸟、啊，什么都看不到。一弓蟑螂，然后再顶一连嘛，对不对嘛？我再重动一波，重动一波。我告诉你，一弓蟑螂重动一波，坏了我肯定这么打。对，其实可以，怎么都可以。这种三板斧，我告诉你，莽霸真心的是挡不住啊！烦的一逼，好吗？现在这个猪蟑螂已经杜绝了你所有的这个翻盘点了，因为不说正常情况下，小明如果开三矿的话，你狗毒爆一波还是有那么点机会。你问操作，莽霸现在只能一攻狗平一枪，但是呢，你虫卵是不够的。对，看他怎么打，是不是虫斗一波啊？开后门。开后面也可以啊，也可以，因为这一你开到你门口这个，我的一攻比你快，不是你一攻狗，你打一攻蟑螂又没什么优势的，对，蟑螂打你还是两下一个，如果你一防狗的话呢，还能拼一枪，对，但一防来不及有点，而且现在小明的经济比你好那么多你十个农民，对吧？刚好三矿满负荷，莽霸要蟑螂狗啊，两矿满负荷，他用蟑螂狗来挡。好，走了，可以走了，我觉得。
哎，蟑螂狗很有经验，是有一个那个，他用蟑螂狗挡，说不定还有点机会哦。小明直接出来把三弟弟开在这里，我告诉你，这个局面不好说、啊，被穿一波狗就麻烦。的确，小明现在优势很大，但这个地方穿不进去啊，他堵了的呀。哦，他从屁股里面、啊、一攻好了，一攻好了。屁股面哎，堵好了。小明已经算到这个，算到你要怎么打了。好了，一攻好了，你这波怎么挡？他用蟑螂狗挡，我跟你说还是有点凶的。哎，你甩狗，甩狗把狗全。我有一攻的呀，对不对？这狗甩得太快了。不，但是我们蟒爸真的防的有点好。防得好，防得好。这是唯一的方法。女皇带狗带蟑螂。小明继续接蟑螂，好，但换不过啊，这样，哎呀，这个拉的还可以，这个阵型，但这波还是打不过。他这个一攻狗配合着蟑螂，不要急啊，小明。他这样输出真的有点高，哎，这个有点急了吧？有点急。关键后面四个女王可以加血，但没关系，蟒爸没助卵的，他所有女皇拉出来了，没助卵。哎，也是，这波只要接，对他后面接不出狗。我只觉得这波就算接上来也有点伤，我觉得。对，我觉得这里小明有点拼。哎，等一等蟑螂吧，再。这波狗有点多啊。A 了。攻的这波狗。就在这里。你不管他有没有一攻嘛，反正你就在蟑螂在这里换狗嘛。好，位置卡了。蟒爸真的有点强，我跟你说。有点强。妈，这种都能挡成这样。好，小明这边再变火蟑螂，蟒爸现在只能换这个火蟑螂啊，不能让火蟑螂造出来，扛不住了。蟒爸的确挡的有点好，但这个已经没有办法，没有办法，他因为助卵，所有的农民啊都已经脱出来了，所有的女皇脱出来没助卵，还是对，接死了，但很强，蟒爸这个真的很强，很强，2-0 GG 啊，小明那么强啊。有点凶啊，这妈的，这个 ZVZ 真的有点凶啊。哎，这样的话电脑被非他莫属了，给他开第三场。第二是新盖茨堡，对的。蟒爸刚才能防成这样，我就觉得已经是个顶尖重组了。废话，那么烈的情况他都能挡成这样。不过小明呢有点冲动，倒是真的。不，我跟你说，你我都是重组，你我都知道 ZVZ 打成刚才这个局面，是你妈的被别人一波蟑螂 A 成什么样子。对的。啊，差点就挡住了，我跟你说。这波看这盘准，他这波看这盘准怎么准备？就看他这盘怎么准备了呀。蟒爸什么情况？蟒爸被打得怀疑人生了吗？嗯，如果这次小明这个博五能拿下的话，但我觉得决赛蟒爸的上来的话，冠军还是蟒爸的。嗯，蟒爸这边的确强，他只是现在不了解小明这个风格，有点不适应，所以说 ZVZ 还是比较有可能会出现意外的。好，第三盘啊。但小明呢前两盘呢都是战术取胜，这是真的。嗯，但 ZVZ 其实就是我告诉你，在实力强的选手面前你就只能靠战术。对，但很好呀，你也没办法，其实但他战术准备的很好啊。对，准备的相当好。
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的这个出生点位啊。地图上都是新盖茨堡，地图下方谢农方向的就是蓝色的从又快狗啊，韩国的莽霸，干嘛是是的呀？再来一盘啊！这盘可能是狗族爆一波，没有没有，这盘不可能狗族爆一波的，这盘只是农民都不探路了，只是那个出六条狗，然后咬基地，对吧？因为小明虽然放了怪狗，但他这盘无法确定到底会不会选择一个慢狗开，这是他现在心中的疑惑。他70%甚至60%左右相信对手是个裸双，但是还有20%-30%左右，他相信对方可能会是一个慢狗开。网吧还是裸双？但他赌，对，赌个大的嘛，是对他来说。他赌到了呀。赌到就对啊，这是个几率问题啊，其实就是个几率问题啊。通过前两盘，对手这个打完之后，对手的心态，每一盘胜负都会把这个心态计算到里面，然后得出一个最后的结论。这个结论虽然有很多人看似好像不合理，但是只要自己觉得合理就可以。这就是打比赛的这个赛前准备的经验。哎呀，你只要有自己的一套逻辑，这套逻辑你自己想。对对对，这套逻辑走得通才是关键。这套逻辑你自己能够把自己骗了就可以了。没错没错，就只能这么说，没有。打比赛不都这样的吗？你只要自己相信这套逻辑，你管他妈观众怎么说，你管他妈其他人怎么说，老子只要自己想得通，最后赢的就是对的，对不对吗？我告诉你，这个游戏就是这样的，比赛输了你妈连呼吸都是错，对不对？比赛赢的你妈拉泡屎都是香的，就这么简单一件事情。小明也打得很非常狠啊，这盘是先狗把你的基地咬掉之后，然后在家里面不是你再一波嘛，我知道再一波嘛，打得很非常狠，这个局面。好，先打先咬基地，莽霸很烦，要拖基地，要拖农民抢手了。这个因为莽霸的血池啊比一般人要稍微早一点，所以说他有可能守得住，拖农民抢手守得住，对，守得住这波。看小明甩狗甩的怎么样，现在哎没用了，这个只能强换农民了，强换能换一个换一个呀。有操作不错，莽霸的农民，莽霸操作不错，操作不错，死了四个，操作很好啦。这个刚才他拉了一下，小明其实刚才也操作了，小明再转提速狗一波，嗯，他这个感觉提速狗独爆带一波啊，真他妈脑子上面写了个拼字，我跟你说。是的呀，哎，但是莽霸这波出门，啊，小明看到了，看到就好。拖点农民下来到二矿，他点根管子骗莽霸。现在就点根管子，假装我是在防守。没错。家里面下个毒霸龙巢，外面藏个下个变毒霸，他已经领悟了镜花水月的真谛。对，我告诉你，好，现在拖点农民下来，给你个感觉啊。对，好，你来，哎，女王不能死，这女王千万不能死。往后拖，女王往后拖。好，非常好，非常好，这个防得非常好。莽霸这个时候所有的想法都是对方在补农民呢。对，好，这个关键是，哎，他看到了吗？他退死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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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不到。好了，我告诉你，看到这个狗死之后再看到的。哎，他补狗有毛用啊？他挡住狗毒爆吗？那也是。莽霸打上狗一波了，开三基地了，他开三矿了，这个完全被骗了。对，小明这个镜花水月用的非常好。好了，一波了，一波了，看到了，看到了。莽霸懂了，懂了，推三基地吧，莽霸。推三基，家里面插管子，女王不停，只有这样才有可能能守住。看还要看，还要看第一波毒爆撞的怎么样。好，分一下毒爆。这个女皇，这个狗就直接咬女皇，然后剩下毒豹去清理狗。好了，你来嘛，我就不信你这不能守得住莽霸。好，咬女皇，什么都管。我不信啊，这个狗的数量是绝对优势。你有八加血，我知道，你加。哎，毒豹不能死，毒豹不能死，毒豹是最关键的这个时候。对，这两个，哎，还有一个毒豹，还有一个毒豹，最关键的一个毒豹。哎，别上啊，毒豹！哎呀，这个毒豹真的他。当时他如果毒爆控得住的话就没事了，急了呀，真的是急了呀。对，但莽霸的确防得好，的确防得好。这下一波过去就3-4女王了，不一定不好说了，这局面后面一波就很难打。先赌，对，先赌是对的。哎，现在就不管了，执着一波，你妈的。好，走，哎，漂亮，撞到了。现在就执着一波，你什么都不要管了，这个管子绝对不能拉起来。但狗的算不是很够，要么就直接咬了二矿走了。我觉得把基地打了可能可以。对，真的可以，有机会把基地打了。哎，又被咬了一个四个女皇，打不掉了，打不了，打不了，打不掉，输了。
输了。随便你传进去，但没机会啊！哎，但是加血，有能量这个好像刚才被咬喽，两个喽，咬基地吧！哎哎，这个是咬基地吧？他后面不仅在巨狗，他直接一波。我觉得刚才咬基地可能防的，莽霸防的真是出色啊！这个，我说刚才如果刚才咬掉两个女皇的时候直接咬基地，说不定基地就掉了。这不是。小明的确有点操之过急，但是莽霸这个防御绝对是顶级中的顶级、啊。现在不管，现在不管了，就一波了。哎，爬了，爬管子。没事，这管子肯定要死。但爬管子有可能死、哦。他变了五个六个毒爆，就是为了秒管子。你这个两个女王如果不上去的话，我告诉你。不好说，这个时候看。好，来，先秒管子，哎，漂亮，先把管子秒，管子秒了。剩下的狗咬女皇。毒爆不能死，毒爆不能死，看女王，慢慢啃，毒爆 H 住。那现在还是狗不够啊，不急不急，这只能等。哎呀，这莽霸已经有一口加血，两口加血了，这死不了了。这两口加血真的很难死了，他已经提前加血了，打得非常的稳。嗯，他只能稳好吗？现在不稳还能干嘛呢？莽霸后面十几条狗在续，死不了了。你地堡也造了一半了。刚才如果咬基地，然后退回去运营，还是优势。他那个时候我跟你说绝对不会那么冷静不下来嘛，冷静不下来，不可能的。对，他只是第一波这个毒爆操作有点失误，这已经不可能打进去了，除非撞到，然后再上去、哎、但吃不了、哎、这波女皇太多了，五个女皇怎么吃得了？不，这女王把这个路口给堵死了，对，你根本就上不去。小明开始刷农民，哎呦，就只能这样了呗，现在只能这样了呀，怎么办吧，只能这样再说吧，劣势劣。莽霸你看的，妈的五个农民在采集，慌的一逼啊。不，那种局势的确是千钧一发，只能说莽霸经历的生死啊，他真的防得好，这个我们要承认的。嗯，的确防得好。小明在这种一波的处理上，其实操作上我觉得还是不咋地啊，不够惊喜啊，还是不够惊喜。嗯，那这样莽霸可以肆无忌惮的补农民的，不过小明也不是没机会啊，农民数量并没有少的特别的夸张。这个局面哦，莽霸要咬三 GD， 莽霸反打了。如果三 GD 掉了的话，那这个就是三 GD 掉了就没得打了。对，三 GD 掉了就没得打了。但这波是有那么多毒爆的情况下，我觉得啊，你看小明的这个毒爆啊，你看更在死。哎呦，这麻烦了、啊，这波撞一个持续秒。哎呀，这！好了，这波农民打完也死机器了，直接打机器。他其实没咬下来，已经没自信了。对，这不会是莽霸反击的一个契机吧？有可能。不过我发现一个问题啊，莽霸每一盘他必裸刷，因为他觉得他防得住。嗯，因为我刚才怎么在掉帧呢？我靠，掉帧吗？有一点点，但现在没了。螺旋走廊，螺旋走廊对吧？嗯，这样说有点可惜啊。对，其实真的有点可惜。其实战术已经打出来了，但是莽霸的确防得好，他刚才那招镜花水月的确用的不错。哎呀，这种东西我告诉你，就是别人实力比你强，你输了也就输了。嗯，对不对？还能说什么呢？对，就别人实力比你强呀，这种东西这能怎么说呢？不过莽霸是防得好，这个是真的。
好 ，Go， 稳住呀！真的稳住呀！双方第四场比赛已经开始了，我们来看一下出生点位啊。地图上方红色的，哎，小明什么情况？红色重选的就是来自于陆战队的土豆明啊，而出生在地图下方剑龙方向的是蓝色的重选手，来自于韩国的莽霸。莽霸这边求稳了，农民探路了。刚才小明在开局的时候是拉了一下农民，不知道什么情况，可能操作有点失误，有点紧张，有点紧张。探路嘛也是对的，我跟你说，我有种不祥的预感，要被让而追，要被让而追三呢。从实力上来说，小明跟莽霸还是有点差距。对，你明显感觉得出来，莽霸的这几次防守啊，非常顶级啊。你换一个，你就算换大克来，估计也就防成这样了。莽霸很聪明，看到你农民过来，我再把这个基地下去。嗯，那这样的话，小明可以选择裸三了，其实。他看到这个农民就知道莽霸裸双嘛，不可能，不可能快狗的。对，莽霸裸双嘛，莽霸这个农民不走了呀。小明也是一个双开，然后他先要去看一下三矿吧，莽霸，看一下三矿，看一下黄金矿。我告诉你，这个局势如果是这样打下去的话，还是莽霸优呀。最后一场茶山客考在小明要怎么打？茶山客考人他妈的动什么脑筋吗？开了黄金矿，蟑螂拱起来啊！不，你怎么开？你是提速狗开还是裸开？拼一枪呀，裸双呀！哼，你这种太没有智力，万一对方快狗呢 ？GG 啊，茶山客考人拼命的呀！不是，我觉得莽霸肯定不会裸三，你信不信？裸双对不啦？啊，他肯定不会裸双的，对不对？你那么喜欢放快狗的人，妈个蛋，你最后一盘我裸双呐！也是，他实力比你强，倒是真的。他可能慢狗开呀，然后你裸双，你不赚的吗？他应该也不会慢狗开，他会选择农民探路。对呀、啊，农民探路裸双。对呀、啊。然后我首先我可以干扰你，对不对？第二就裸黄金矿啊，对啊，对啊，我可以干扰你。第二，我可以自己裸刷。嗯，你说的也没错，对不对？只有这个是最合理的东西，最合理的开局。你藏一个农民裸刷啊，藏一个农民在外面，然后直接裸那个裸黄金矿啊。你有没有道理？不可能想的那么遥远的，我跟你说。小明直接狗蟑螂了。那从开局上来说的话，小明小占优势啊，小明可能要打那个了，打狗蟑螂，然后转毒爆狗毒爆蟑螂一波，他先爆一波狗的压制。莽霸这个开局是纯防守的，不知道是这个家里面的毒爆，小明应该是没有感觉啊，我觉得小明要遭中啊，这个毒爆，这他没想到有两个毒爆在外里面变。好了，这真的遭中了，这波至少五个农民起啊！死了！九个，我的天哪！死了！这没打了。本来小明这招是准备打一波的，他是咬完之后转蟑螂一波。哎，没用了，已经没用了。对，到时候只有被迫刷农民的呀。莽霸现在可以反打一波了。嗯。他本来想的是，刚才就是小明想的是先压一波狗，然后压的时候直接家里面存蟑螂，然后狗跟你消耗的差不多时候，你补农民这一波，我蟑螂狗，然后再带毒爆一波。那想的不错啊，但没想到被别人藏了两只狗。抓中！啊，从这边就开。开有个毛用啊！对手那么多狗出来。继续到家里面两个毒爆。莽霸还在蓄狗，这
换家有意义吗？他死，哎呦，哦、哎呦，幸好反应还可以啊。你关你家里人守不住啊！直接穿狗穿进去，穿一件，没用了，没用，没用。家里面蟑螂已经守不住了，守不住，守不住。家里面的狗太多了，还尽量咬吧，能咬什么咬什么吧。说说两句。莽霸主要是一直停在续狗，对他本来就要打一波的。只有在战术相克的情况下，小明才有机会。如果是战术被对方克，或者是跟对方差不多的开局啊，小明还是感觉打不了多少。对，查三查三，拼命的图了。这张图占了优势，有黄金矿这种爆发力，一波就顶死了，谁来都得死，对不对嘛？打得很激烈啊，看最后一盘小明怎么打了。不过我觉得马爸不会给你机会的呀。农民探路裸双在这个查三张图上非常稳。对，不过我觉得这次公公杯的冠军应该就马爸了。嗯，主要逆补不在，对吧？逆补在还对他有点威胁。嗯，当然其他选手打实力都有点打不过，但总司令最后上来，万一他赢了怎么办？不可能的，一赔三，你敢慢赌？一赔十我就跟你赌。这一赔十，总司令来上不来呢？那也算你输，好吧？我们就说总司令拿冠军一赔十，好不好？来不来？算了。你赢了之后，我告诉你，赢了之后你全部都清了。算了，妈，这个不靠谱这件事情。废话，靠谱，怎么可能给你开一赔十这个赔率嘛？总司令拿冠军这件事情，就跟我想想，就跟什么，在足球里面，像什么罗马尼亚或者。这种对拿世界杯冠军一样的概念，我告诉你，你说的没错。好，我们来看一下双方决胜局的比赛。帝都之刃在查三科考站，之刃在地图啊，你看马爸去了，看到没有？我就跟你说了，啊，开矿开矿，开黄金矿。他这十四地开黄金矿就防止你快狗。嗯。其实我觉得按照我说的那个战术，其实探路裸双是最稳的。这个图本来就近，你探路的话也不亏。小明就，哎，小明这个真的是头上写了一个拼啊。对啊，优势了呀。拼不拼？是不是优势？优势优势。我跟你说了的呀，你妈两眼一摸黑，这二 GD 先甩了。小明只要看到这个二 GD 就懂了，对方十四 D 啊。十四地开矿，小明这时候再按点农民啊，可以先弃矿，优势，小优啊，只能说，不要什么小优大优，我告诉你，弃矿开了直接血池下了，血池好了直接蟑螂塔一下，然后蟑螂狗蟑螂对啊蟑螂狗一波干嘛，妈的打一波就这么拼一枪，是打谁都是50%，对的呀，我跟你说过的呀，这个比赛就是这样玩的呀。这个图没办法的，这个图你不要跟我说什么运营什么的，没有这回事。我跟你说，就他妈这几招。网吧这个黄金矿开的好像并不好呀，啊，拉了。对他这个图敢这样开，就是因为有黄金矿嘛，他早才把刚才亏的经济赚回来。啊，一期差不多，我告诉你，差不多。他狗没停哎，八条狗哎，这有点狠啊，八条狗。小明狗也不应该停吧，我觉得小明停狗就死了。哎，可以，六条狗可以，还行。他这八条狗是先去压你，然后不让你这个农民下来。小明补了六条狗，还是可以下来。下来是肯定下来，但是还是要拖一拖农民啊。对，稍微影响一下经济嘛，说白了。哎呦，不会被咬狗吧？直接缩进去。没有，有缩阳入腹，缩阳入腹。但是他缩阳入腹也有可能会死农民啊。等女王出来呀，只能。好，穿的不错。哎，但还是死农民。还行。损失多少吗？没死农民好吗？没有死。对方还说损失一条狗的。
小明赚了，先多三。走了呀，小明，不要急，这个时候不要急，蟑螂塔放下。去，对的，就哎，毒爆虫草。他毒爆虫啊，对，也可以，也可以。哎，也行也行，反正现在多三个农民，蟑螂巢其实是最稳的。对，蟒霸现在也不停了，他狗不敢停，狗速大家差不多。蟒霸已经停气，他就爆狗一波了。这波只要毒爆能出来，我告诉你，这波蟒霸就输了。对对对对对，我们看毒爆虫巢什么时候好啊？毒爆虫巢还有马上好了，狗速大家差不多的。啊，但是第一波，啊，三个毒爆可以。这波只要没事没事，狗速好了，狗速好了，多两个女皇。好，你打有女王的干嘛？退一波，退一波。哎，蟒霸死了呀，这个局面。稍微退，对，蟒霸两个女皇走过来了，拼命的。毒爆虫。好，毒爆虫出来了。吃掉他，女王。赢了。干死他。赢了。漂亮。赢了两吨日料。好，两吨日料。12吨。好，12吨，爽的一逼。爽的一逼，这盘打的好，撞农民，好，也可以。好了，蟒霸死了呀，就不要挣扎了。死了，这种不可能的。晋级 ，nice！ 好，进胜者组决赛，哎，这个进胜者冠军了，变成。嗯。那么下一场就是这个庞日天要对阵的是司令啊，我们放。